你有没有想过，航空公司发生空难时，为什么宁可赔偿巨款，或者让飞机坠毁，也不给乘客配备降落伞跳伞逃生呢？长按点赞加关注，跟老黑一起来了解事情的真相。1979年，美国191航空发生空难，机上271人全部遇难。1983年，大韩波音747号班机发生事故，269人全部遇难。1985年，日本123号客机坠毁，机上520人不幸遇难。无数惨痛的案例告诉我们，虽然飞机失事概率很低，但一旦发生意外，死亡率接近100%。可是明明人类早就发明了降落伞，有降落伞逃生的机会就更大。为什么全世界无数家航空公司却没有一家配备降落伞呢？发生空难时，为什么不让乘客跳伞逃生？难道真的只能等死吗？先来说说飞机本身，一架普通民航飞机一般载客200人以上300人左右，也就是说要配备几百个降落伞。从费用上来说，这可不是一笔小数目。当然，实力雄厚的大民航公司不会在乎这些钱，让他们配备完全没问题。然而问题是，降落伞配备后的维修和检查是一个无底洞，得一直投入，久而久之严重影响航空公司的利益。其次，再来说说降落伞。有资料表明，降落伞是阿拉伯人最先发明的。一开始，降落伞的材料非常的轻便，后来科技手段越来越发达，降落伞的组成却越来越牢固。一个降落伞大约有40公斤，一架飞机上几百个乘客的降落伞重量会超过1万斤，再加上乘客的重量，这远远超过了飞机的荷载能力，所以这是不可行的。假设飞机上能携带降落伞，乘客有逃生的机会吗？如果客机发生空难，飞机上有降落伞，乘客能跳伞逃生吗？一旦飞机失控，很多人都急于逃生，这个时候如果像电影里的主角一样背上降落伞一跃而下，真的有逃生的可能吗？首先，跳伞高度有安全极限，这是根据人体极限承受能力来判断的。最高的安全极限高度是5000米左右，超过5000米的跳伞被称为高空跳伞，连训练有素的跳伞兵都不敢轻易尝试这个高度。而客机的飞行高度一般在6000到8400米，远程飞机甚至能达到10000米以上的高空。在上万米的高空，大气稀薄，气压极低，还有恐怖的失重效果。一旦打开舱门，还没等跳伞，普通人就可能会昏厥休克，严重的直接死亡。除此以外，民航客机在设计上是不适合高空跳伞的，机翼和发动机距离舱门非常近，从舱门跳伞马上会撞到机翼，甚至被发动机吸入，后果也难逃一死。很多人还忽略了最基本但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那就是并不是每个人都会跳伞。民航客机里一般都是普通人，根本不具备跳伞的身体素质和技能，就算强行跳，在飞机失控时，机组工作人员要紧急组织100-200人有序的排队跳伞，从拿出降落伞到穿上降落伞，再到每个人学会如何使用降落伞。我们假设这个过程只要1分钟，在不出任何错误的情况下，几百名乘客有秩序的完成这个步骤就需要几个小时。这几个小时过去，飞机早就从空中掉下去800回了。所以飞机发生空难时，乘客想要完成跳伞逃生是不现实的。那么能不能在客机上方直接装上一个超大降落伞，让客机免于坠毁呢？你觉得飞机失事时能在飞机上装一个超大的降落伞逃生吗？很多人不知道，其实现在世界上10%左右的战斗直升机或者私人飞机上都有一个大型降落伞，而它们真正的名称叫做减速伞。当遇到危机时刻，减速伞会打开，能保证它们不会坠机。但是我们没有见过任何一个大型客机有这样的设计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拿一架普通的737来说，整架飞机重量高达30吨，要想在飞机上装上降落伞，首要问题就是装在哪个位置。如果装在机翼上，飞机发生事故时，机翼的降落伞打开，会因为机翼过长，速度过快，将机翼扯断，反而加速机舱降落的速度。如果在机头或者机尾，那么发生事故时，飞机机体会不平衡，飞机将有可能一头直接冲击地面，这样也无法保证乘客的安全。所以无论装在哪儿都是不可靠的，因此在飞机上装降落伞也无法实现。除了降落伞以外，还有一个叫做弹射椅的逃生工具。1993年，有2架战斗机发生事故，
坠地爆炸。就在大家都为飞行员默哀的时候，飞行员在距离地面不到50米的位置，居然使用弹射椅弹出了机舱，成功脱难。但是要在客机上装弹射椅也无法实现，大型客机上不可能为了弹射椅开上百个逃生口，这样飞机本身的结构也会被破坏，可能出现其他的问题，导致飞机事故。那么难道飞机事故乘客真的无法逃生吗？我们只能听天由命吗？当然不是。要知道，机上的空乘人员都是受过极其严格的专业训练，无论什么事故他们都有应急办法。我们最需要做到的一点就是听从机务人员的指挥。无数案例已经证明，只要保持冷静的精神状态，听从指挥行动，不一意孤行，获救的几率其实是很大的。对此你有什么想说的，又有什么独到的见解呢？欢迎留言与大家一起讨论。